旧的起波器什么都有，瓷砖的屑啊，红砖的屑啊，原来哦，我都用这些水啊。写什么杀菌去农药啊？我看完第一个感觉就是干好小啦。后来发现哦，你们真的有去送测，有找那个微气泡的一些文献。哦，这年头卖商品，然后还会介绍文献的厂商不多哎。表示他是认真的，就是那个有那个六个画面的嘛，然后看哪个起波最强的，那我就知道了，我就知道要买它了，因为我去百货公司问过那个连喷头要30000，就发现洗碗变得很优雅，不沾，洗得干干净净，滑顺，而且每天觉得洗碗就是一种疗愈的行为。之前洗碗就是在喷泉里洗碗。对，有一阵子我有试着都不加清洁剂，就是在用菜瓜布啊，那洗洗，然后啊也不用加热水，这就蛮奇妙的。就是用了这个之后呢，只有一次嘴破，然后通常我嘴破要7天才会好，就是用这个之后大概30天就好。我买这个等于买3个月的吧。对，就只有过一次，万一千，就一个月至少2次吧。